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江江。今天是5月15号，按日期来讲，我应该是要做抽奖的活动，但是因为没有人去粉专留言 take，那我就不用做抽奖了。但是还是跟大家闲聊一下。那闲聊的主题，我称烧物品给意识形态记得署名。这个是要针对第500支影片，第500支影片，然后后半段。还记得那一支影片有一个意识形态在工厂里面吗？那也帮他做了处理跟沟通，接下来就是要做圆满的动作。要去之前呢，我有请那个家人，我为了要让那个意识形态开心，也就是让赤空间的好朋友开心，我就跟他说，你可不可以先买一些纸钱啊，或者是一些纸做的物品烧给他，跟他说，这是要给他带上路的。希望他一路好走这样子，但记得要烧的时候要喊他的名字哟，就是请他来领取他们烧的所有物品这样。然后那个家人就跟我回报说，有烧有烧，而且在烧的时候是他没有看过这么大的那个是什么的，不是龙卷风，就是火焰，然后再旋转很大，大到都有烧到那个家人的手这样子，也就是说那个炫啊，火焰的炫很大，大到那个家人不是只有烧到一个地方，他就觉得很不可思议。当然，他也觉得那个意识形态有来领取他们烧的东西。那既然有这个动作，我就觉得这个意识形态，这个好朋友就会比较好沟通啊。那在我第二次去工厂的时候，我就可以明白它已经软化了，真的就软化，如同我在录第500支影片的时候感受的是一样，它已经不再是那种黑黑灰灰、黏黏稠稠的意识形态，反而是比较温暖型的，就是比较，因为我说过了，我要给他满满的爱。虽然我不认识他，但我在跟他沟通的时候，我跟他说，我跟现场的所有朋友或是家人都很爱你。那我们也知道你的状况不是愿意的，但是希望你在这个时候应该要跟神佛去，就应当去神佛身边学习这样子。那当然前面是给爱呀、用爱来融化，然后我也希望他在一路上能够丰盛嘛，所以我就请家人烧了纸钱啊，跟一些纸做的产品。那当然他有收到，所以那一天在做沟通时就可以了解他是圆满，而且那一天他就愿意跟神佛一起去了。这件事我觉得是圆满的落幕这样。那当然，刚好马来西亚的有一个家人也请我帮忙，那这边就出现一个问题，待会可以稍微跟大家讲一下。你们有没有发现一个问题？神佛跟纯友可以同时处在一个空间吗？待会跟大家聊，不过你们也可以听听就好。此时那个马来西亚有一个家人也是稍微问我，就是他刚好房子他自己住的房子想要卖，就是觉得一直很不顺利，就是很多人来看，就是要签约的时候或者要买的时候，发现就是突然人家就不买了，要不然就是买的时候发现对方可能贷款贷不下来，我就说好，那麻烦你给我看一下那个房子的照片啊，或是介绍的影片，让我了解一下空间这样。那他就很仔细的拍了照片啊，或者是影片，让我了解那个房子的状态。我看了，我就发现房子有东西，有东西这样。那当时我并不晓得那是什么东西，我只跟他说有东西。那个马来西亚家人就问我说：可是我们家有请一个关公在门口，怎么可能会有东西？”可是讲一讲，他也觉得好像有东西，因为她说她老公好像也在房子里面曾经听到过什么声音。好，这个撇开不讲，讲到这个烧纸钱的部分，后来我也是帮他请求那个关公帮忙。当然在询问之下才知道那个不是什么意识形态，而是他们家的地基主，可能跟他相处的很融洽，也了解他是一个好人，舍不得他离开，所以就有一点不算阻扰啦，就是不舍的动作，就不希望他离开，所以让买家一直都很不顺利这样子。那我就请这个家人也是烧纸钱，就请他，因为我不知道马来西亚的纸钱单位，所以我只好请马来西亚的家人自己
用他那一颗诚心去买他想要的量来烧给这个地基主。OK， 他也完成了，可是我问了之后，发现有收，但是没有收到全部，所以呢，等于事情有做了一半。那当然，马来西亚的家人就觉得奇怪，我明明有烧啊，怎么他有收没有收到全部？我说你是不是没有讲你们家地址的这个地址的地基主？就是你要烧之前，你没有说这些东西是要给什么什么地址的地基主，你可能只是烧给地基主，但你们家隔壁可能也有地基主啊，就是你们家那一整排房子，每一个房子可能都有他的守护灵，你只是说给那个房子的守护灵，但只要是守护灵都会出来拿嘛，那当然就没有办法全部拿到，所以再一次帮他服务的时候，就问到，就是他们家地基主就说，那不然再烧2倍的他第一次买的那些纸钱这样子。那当然还有后续，因为他还没有再跟我回报，我只是现在要跟大家讲这个问题，就是你们在烧东西的时候，记得署名说要给谁，不然就有点像我们要给人家东西，你摆在路边，那可能就没有署名是谁的时候，谁都可以来拿，是一样的。所以记得烧东西要署名。那再来，刚刚讲到一个题目，就是神明跟存有可以共存在一个空间吗？这个问题，我觉得大家可能不是很理解次空间的状态。其实，应该说神明它是一个频率。那当然，存有也是个频率。这个空间下，当然就是你所在的这个空间，当然可以拥有高频率、跟中频率、跟低频率，它确实可以同时存在在这个空间。以下我的分享，你们可以听听就好，因为这是我的感知，不代表全部。那他们说，我有请神明，或是请关公，或是请观音在我们家，为什么他们还可以进来？我用人类可能比较懂的。社会形态来给大家听一下，比如说，我跟警察是好朋友，我跟警察是，我的室友有一个是警察，那另外一个不是警察，我的室友假如说有3个好，一个是警察，一个不是警察，那一个就是我，那这个警察算比较高频的，因为他是抓小偷、抓坏人的嘛。那我另外一个室友，假如说我不认识他好了，我不认识他，他在不犯罪的情况之下，警察可以抓他吗？当然不可以抓他，这样你们了解吗？也就是说，在这个空间下，在这个空间下，当然可以拥有高频神明的频率。当然，神明频率记得神爱世人，这个人呐、这个人是人类在地球上喜欢听到的名词，就是人。但意识形态或是存有或是次空间的一切，人可能就比较没有了解，也有点恐惧，或者说不是那么喜欢接触，所以他会觉得人以外的就不是人，但是都是一样的。也就是说，神爱世人这个人呐、就算没有肉身，神也一样爱，他不会因为说你没有了肉身，他就不爱你。所以就如同刚刚回到工厂的故事，不是有神明，然后也有意识形态，但是前一支影片不是第500支影片就已经有问到，他在那边并不影响工厂营运时，他确实可以跟神，还有就是他确实可以跟神共同处在那个工厂里面。当然，那个工厂还有住员工。所以住着有肉身的人跟没有肉身的人，这样了解吗？就是其实都可以共存，只要他没有犯罪，神明其实都不会起太多的波澜。就是神明就是静静的看待，他不是只有看待次空间的一切，他也看待着有肉有血的这个人类社会。意思是一样的，希望我今天这样讲解，你们稍微能够明白一些。比如说烧钱要署名啊，烧东西要署名。那当然，所有空间高频率、中频率、低频率都可以，共同存在。当然，如果你个人的频率比较属于哪里，你附近的振动就比较偏向什么频率。当然。高频率跟低频率，低频率当然接触高频率自然不舒服，它自己会离开。所以你只要一直保持高频率，不好的东西自然不会靠近你。
那如果是你本身就比较低振动或者复杂情绪或是负面情绪的，那当然吸引来的就吸引力法则嘛，你是怎样就会吸引怎样的频率来，意思是一样。今天就分享到这，希望大家听得懂。I love you，大家健康哦，拜拜。